位评审委员，各位在座的老师，大家好。我今天很高兴能够站在这里，跟你们一起来就是分享关于长穗剑教学的一些理念。我想，可能各位听我讲话，应该就知道我不是一个道地的台湾人，我来自北京，曾经是北京武术队的5英级运动员。我自我介绍的部分，我想大家应该都有看到，所以我就不再多说。不过我想就我所学到的，我用2、3句话对武术做一个简单的一个描述吧。武术呢，主要是分为拳术跟器械2种。那其实很多国家都有他自己的武术，不过我们中国的武术呢，主要是分为现代武术跟传统武术2部分。那传统武术呢，又分为传统拳术跟传统器械。那我要推出的这个长穗剑就是传统器械中的一种。之所以要推出长穗剑的课程，其实，我还是想了还蛮久的，因为我就是嫁来台湾大概快20年了。就我了解哈，就是长穗剑呢，不像说太极拳跟气功这样子被人们所了解、所认识，但是大家应该就是会武术的人，武术的爱好者应该也知道。所以呢，我想可能很多人听到长穗剑都不知道它是什么，可能都没有办法想象，那更别说该怎么样去练它，甚至来学习它。我学过很多的武术项目，但是呢，我们学的这个武术项目都是以比赛为基础，那它要对动作的要求，就是难度啊、力度、速度方面都有很高的要求。那刚好我父亲呢又是一名武术爱好者，所以因为他的关系，我又接触到民间的这些传统的武术，所以综合这2方面我所学的，我才推出这套长穗剑。那刚好说到这个，我想再穿插一下，我之前跟北京电视台合作拍摄那个长穗剑的这个课程的这件事，因为当时他们就跟我讲说，要推出一套既可以就是广泛的普及，又可以适合各种年龄的人来学的这样一个武术健身的项目。其实我就想了很久，我想我练的肯定不适合没有基础的人来学。那没有基础的人又想要了解武术，想要学习武术啊，他可能又需求又不同。可能他希望不仅能健身的同时，还可以说让人家看起来，我学的东西很吸引人，很漂亮。所以呢，我实际上这几套剑，我是把我学到的武术的这些专业的这些知识跟传统的做了一个结合，就是它的套路可能是传统的，那加上我本身专业的这一部分的训练出来的这些动作，所以当时推出来之后，我没想到会有那么好的效果，就是全国很多的人都就是反应很好，都给了很大的支持。那当时他们就跟我讲，就是有打电话到电视台说，就是没想到说他除了在练这个的时候可以健身，然后呢，在练的同时，他可以自己的就是心情会很好，因为长穗剑的动作一定要舒展大方，所以他在在展开自己动作的同时，他的那个心里面的那种气，那个心灵也得到了一种释放。最主要的还有一点，他们就会跟我分享说，我在练的时候，可能走过去会有人在看我，觉得说啊，他怎么那么厉害，可以甩得那么漂亮。其实，就这点来说，我就是想说，的确，长穗剑甩起来真的是很漂亮，它的动作很潇洒，很大方，很舒展大方。尤其它的剑穗在甩起来的时候，那就是更是就是它与众不同的一种地方，也是它吸引人的地方。所以呢，我自己的这些经验，我选择就是推出长穗剑这门课程。那今天我想可能就我的这个教学的这个课程没有办法跟大家演示，因为需要场地的一个限制。但是我剑也带来了，然后我有自己用那个对随身碟，我有把我自己就是练剑的那个外面装可以啊。如果说你想看没有？我有带我在电视台拍的那个剑的那个影音。想看饼，那可能真的要出去了。我先继续把我的这个来讲完哈。然后，我觉得这个是之所以推出长穗剑，那再主要我觉得
就是长穗健对身体的好处，可能也是各位老师想知道的。因为长穗健它是手腕，然后肩啊、腰啊，还有腿部的一个全身性的一个运动。那它最主要，它与别的不同，它可以运用就是练习到一些小关节，比如说像我们的手腕的部分，然后还有肩膀的这个地方。其实它通过练习，它不仅可以就是锻炼这些小关节以及肌肉，它更可以提高身体的灵活性和协调性，因为它需要很多，其实武术很多都是这样子，它都是一个整体。比如说我一个动作一个刺剑出去，它可能不单纯只是一个刺剑，它可能是要以腰带手，然后带肩膀，是一个整体的动作。所以呢，它可以训练到很多。然后还有一点就是我刚刚说的，它不只说强身健体，它给人看起来就是一种很赏心悦目的那种感觉，因为它这就是长穗健，就是后面我要讲的，它在它的一些练习中会遇到的一些问题。那我说的之所以它会让人赏心悦目，就是因为它剑穗甩起来，再配合它的动作，加上它本身的一些旋转，它就是给人感觉就是不只是武术，它还有好像有一种美的那种力与美的那种结合一样。接下来我想说的就是其实也是很重要的一点。很多人或许他了解长穗健，他很想学，但是他会有一种望而却步的感觉，他会觉得说啊，这看起来真的很漂亮，不过练起来真的很难。的确是不容易。其实它的长穗健吸引人的地方就是剑穗，可是它练起来最难的那一部分也是剑穗。那怎么样才能把剑穗甩起来？这个是很重要的一点。很多我教过的很多学生，他们在练习的过程中，就是第一个遇到的问题就是，为什么老师你甩起来的那么轻松，我怎么做都是没办法。那这个我在就是教过这么多学生，从小孩子到老人，其实最年长的就是他有在练长穗健的，70岁的都有。可能你们就会觉得说啊，这个只有年轻人才可以练，其实不是。我在北京教课的时候，真的老年人都有，而且他们会练得很开心。当然他会根据他自己的身体条件来做一些调整、一些练习。那我还说回来，那当遇到这种问题的时候该怎么办？总结我这些教课的经验呢，其实我在教课的时候，我没有把自己只当成是一个教学的一个老师，我是把自己当成一个普通的学员在练习。我会去想说，他们到底是哪里出了问题，是怎么回事，怎么样我才能帮他们突破他所遇到的这个瓶颈。其实很多不管是学习什么都是一样，都会遇到到一定的难度。说一个题外话，我很喜欢音乐，所以我来台湾呢，我有找老师学习二胡。其实，在老师在教我二胡的时候，开始我觉得好简单，拉一拉就好。可是当他做一个颤音的时候，我现在就一直在为那个颤音在苦恼。我觉得我的手好像每次都按到要抽筋一样。老师就说啊，这就很简单，你按一按就好了。其实真的不是这样，所以我就很能体会。虽然我是从小学的了，我没有办法体会说成年人学习武术的那种，但是我能体会到说成年人学习任何东西都是一样，它的难的那点在哪里？因为毕竟不像说小朋友在学，他学得比较快，而且他各部分身体的灵活性也都比成人要好，所以我会考虑到，我会把我自己当成是一个学员，在这方面我会采取说会怎么样才能减低他的那种挫败感。那长穗剑穗甩起了难，但是它的动作其实并不是说很难，就像我刚刚讲的刺剑，你可能弓步刺剑出去就是这样上步刺剑而已，但是你要怎么样把剑穗甩起来，然后再配合这个动作，那个是它难的地方。所以我会通常会先以长穗剑的基础的来练习，就是带他们的剑穗，然后因为练一练肯定会说怎么都是做不到做不好，那我会搭配一些简单的动作。同时他觉得我可以做这个动作的，或者简单的套路里面带着剑穗的这些基本功法来一起练习，他就会也会有一点点成就感。最少我剑穗没有办法甩起来，但是我也可以在那边跟人家练长穗剑。其实我在文云国小当那个家长成长班的老师的时候，我就是真的遇到完全一点基础都没有的学长穗剑的这些爱好者。可是呢，很有意思，他们就是很喜欢。然后在后面呢，我有一些社区延伸的那个部分，我会再跟大家讲。
那在练习的时候，他们就也跟我讲说：“老师，我这样有挫败感，该怎么办？”我说：“没关系，你就跟着我做动作，久了，你就会做出来。渐碎难是因为它长。那如果我可以在练习的时候把它稍微缩短，我可以因为渐碎这样长，那我可以把它拿起来，从短的开始。如果我没有渐碎，我拿一把剑，这样很简单，每个人都会做。那我可以把它从短，然后慢慢一点一点放长，然后到你可以用长的，也可以把它做出来，一点一点带他们。再来，我会根据学员的不同状况，我会采取一些学员之间互相分享的一种教学方式。因为大家都是初学者，所以在学习的过程中肯定都会遇到相同的问题，但是解决的方法并不同。那有些人可能解决的很快，他就可以解决；有些人就没办法。那通过同学之间、学员之间互相的一个了解，遇到这个问题他怎么解决的，怎么这样能顺利的练过去？那我可以来效仿，来用到我自己的身上，这样大家可以取长补短，共同的这样有所进步、有所提高。还有一点，我就是要说一下社区教学的部分，因为就是做文渊国小的这个成长班的老师，所以呢也要配合文渊国小的一些活动。那我们虽然没练多久啊，没练很长时间，那当时文渊国小有一个关怀老人的一个活动，志工团，那我就带着他们去了。等一下我会让大家看一些照片，虽然照的不多，学员也都很积极。虽然做的渐碎没有甩得很好，但是大家那个姿势都摆得很专业，这就是我刚刚说要讲的。我可以这样去，通过练动作，然后带这些渐碎，让他既有成就感，又有一些肯定会遇到挫折，那这样可以互相的一个弥补。那如果我有幸就是说可以成为老师的话，那我想我会应该是配合社大的一些活动啊。来做一个看是要表演呢，还是要慰问老人，这些应该都是没什么问题的。好，那我现在因为演示的部分就等一下再说，我先让大家看一些图片。这个就是长吹剑的动作，这个是我在拍电视的时候，就是也是有摄影的，然后帮我拍的。当然了，如果真的要教大家练，不用腿抬这么高，所以不用担心，他可以根据自己的状态啦。然后这个是我在文渊国小家长成长班教学时候的一些图片啊。我们是在学校的外面啊，因为有的时候礼堂会有事情就没办法。这个是在那个学校的礼堂里面。这个就是在教他们万花，很简单的，但是却练起来可能很有困难的这些。然后这个是去老吾老院做敬老活动的图片。其实都没有什么基础，全部都是没有基础的。但是你们看，他们其实还摆得还蛮有那个架势的。这个就是跟志工团一起，那我就简单的只是这些图片而已。至于实际的演练部分，如果想看真人练，我等一下就出去做几个动作大家看。如果想要看我电视台拍的那个，我现在这边也有随身碟可以播放给大家看。那今天我就讲到这边。谢谢张老师。